肉炒至微焦，把油脂炒出来，然后再把姜蒜倒进来。姜蒜可以去除五花肉的腥味。炒香之后把辣椒放进来，再把辣椒炒出辣味，然后再把炒软的包菜倒进来，再用大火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包菜炒出香味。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您的每一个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和转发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炒包菜的时间不要太久，把包菜炒熟就可以啦，然后再把料汁倒进来，再用大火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包菜翻炒入味，最后再把小葱放进来，然后把小葱炒至断生，增加包菜的香味，翻炒片刻就可以啦。这样炒出来的包菜闻起来就更香了。炒好之后再把包菜装入盘中，这样炒出来的包菜闻起来香气四溢，一道美味的炒包菜就做好啦。
这道醋溜包菜吃起来香辣开胃，保证来上三碗米饭都不够吃，味道真的是太好吃了。而且按照这个方法炒出来的包菜脆嫩入味，不出水，全家人都爱吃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